辣子鸡，非常的辣，非常的好吃。卤焖大虾，还有西瓜，一口一个馒头，一口一个辣子鸡。好吃，辣子鸡特别好吃。这个虾太香了，虾也很好吃。但那个虾有点齁得慌，你别给。不是，那虾干嘛呀？虾上不行，就是葱行。好，吃馒头，蒸了个大馒头特别好吃。下次喝点啤酒。这是要喝吗？喝了，你买。有啊，在哪？冰箱里。冰箱里啊，你早说，拿出来。喝点啤酒。这个这么好。倒了满满一大杯这个啤酒，快满了，都喝了。很久不喝酒了，对吧？哎，很久不喝酒了，有点甜。我也想喝。有一点甜，你吃吃的吧，抿一抿，少抿一点。